有在介意这个吗？你不是没有藕包吗？没有啊，我瞬间接受就藕包网，藕包网。藕包王 King of the 藕包，藕包。我跟你讲啊，便当乱丢就藕包。我对，一定要乱丢。便当第一个受害者，他会在乱丢便当。你没有乱丢便当吗？这些你看藕包，藕包，有的吗？只要我力气很大，刚刚我你没有见识过。他拿在这路来挖，好，这是什么？干嘛？你为什么拉我？是我，你是我。你是不是想要听到钢铁人的故事？还是你每个人？Lady First 是哪个路？我要听。好。啊！妈妈！妈什么？来听你叫妈。叫妈妈妈。会换人啦。从来没有这么有我包过。回家发现我爸在家，因为我非常讨厌他，所以我看到他在家里的时候，其实我也很，所以在看到他的时候，然后将爸爸看到我也是非常的不爽，因为我讲话就是有点冲动这样，所以他就我们俩就打起来，但是我很开心是主持人可以爸爸，因为他经验很多，所以我们在拍一些动作的东西，他都可以一次到位，然后就是。让大家都轻松很多，就而且他也很保护我，就是他会找一些比较安全的方法，让这个戏可以顺利拍，然后又不会受伤。其实拍的过程蛮嗨的啦。好可怕！巴掌进来，不行，这很明显，这很明显到头的。不要打到不行，这样。我前几天才去弄而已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超大力，红掉了，红掉了，正中。哇！啊啊！没有用。你在干嘛？哇！你在干嘛嘞？该不会是上面什么奇奇怪怪的交友网站？该不是上面是什么奇奇怪怪的交友网站了吧？胡说啥？你帮帮你自己就好了。成天坐在家里，出去找工作。没有来了。你快点啦，酒会要开始了。王子在等着我呢。哎呀，紧张吗？有种出嫁的心情。走开，先来。秀君，你要出场了。对。好，小心啊，小心。好，飞姐，从你房间哈。好走吗？哪里哪里？怎样？这里，这里，这里。我没有笑哦，我真的没有笑。好，试一下哦。哎，五四三二，先进去，先进去，先进去。来，准备音乐出来了吗？好。有人说，不是，我重点是后面那个，像那个，我不好意思。对啊，就是有人说什么？那个，你在说我看起来像小飞。小蛇一郎，哎，真的哎，越说越像哎，哎，真的，给人家看看有没有投票，投票有没有？我就立马被网友说，真的，你这干什么？讲什么？那个房东太太，我娘像什么？美的像谁啊？好好讲，美的像奥黛丽赫本，你不觉得很像？只是
一个长发，一个短发，一个是经典人物，一个是现代感的，现代感的奥黛丽赫本。好，可以，谢谢。这样我房租可以减一点吗？我免免，我免，老公都让给你。啊，不用了。